要想溜守夜人，就必须要跟他好好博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泰。那么这一期的话，给大家带来是一把溜守夜人的一把实战啊。那么这一个其实说实话啊，守夜人现在这版本其实很难受啊，所以我们要找做什么，找就连续交互点，这样的话是比较好溜他的。然后他的话，因为他也是一个慢的比较慢的一个速度，所以我们放狗也是比较好的。那么这边开局的话打掉一个娃娃啊，然后的花匠有一阶了，然后我们这边一定要耳朵听啊，要听脚步声，然后这个慢翻，然后这样的话反绕他啊，因为他的话也在反绕我，然后我们一定要通过我们耳朵来判断他到底在哪里，在我们左边还是右边，就是通过耳朵来判断。然后这边的话点位拉开之后，眼睛看后方，因为他马上过来了，然后等他一个冲刺冲过来，冲的话我们咱们先送一波信，然后立马再放个狗子，但这边狗子好像不需要，那么咱们先进板。那么咱们最好是能不博弈就不博弈，因为博弈的话很可能翻车啊。然后这边看情况啊，哎我操，还是强了我操。狗子空了，那么咱们的话就只有交飞轮了，不然的话这狗子应该中的话咱们应该就没有关系了。那么这样的话咱们就找板子啊，就是一直要拉点很难受，首先是能拉点拉点，然后他的话蓄力速度很快啊，这边吸吸的之后，这个是你看没有，盖板之后防止他大吸啊，就是应该找最近的障碍物，这个的话大家要注意一下。然后利用交互狗，这波交互狗给上去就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漂亮之后，然后咱们的话这边就只能带过来了。但这边的话是一产一，但是没有办法，我们必须得带过来。哎呀，我不地谁又丢地狱啊。然后这边的话熟练度还差一点点啊，你看到没有，但是我们这边自己平常玩的话就是大概这样的一个熟练度。然后弹射再拉点到大奇怪，我这一刀的话其实有点亏的，因为我没有算到。哎呦我这不蛋大不蛋啊，全部都 CT 了。好，没关系，这时候翻窗户啊，我们直接盖板，这边的话不打算那啥了，闪电机第一波带不走啊。然后这边话闪电过来，哎呦妈呀，然后就咱们弹射啊，这一波其实我们的话自己六个也行了啊，但这娃娃的话就不小心把它给害死了，有点亏啊。哎，走不动呀，看堵在这儿了。邮差好溜，邮差好溜守夜人。我就感觉邮差在某些方面的时候是还是克他的，有些不一样。我靠，咱不同东西不一样。谢小熊送的墨镜啊，谢小鱼，谢小熊。两台，这把我们往角落里走。我操！你比速度，因为我是有10%，因为我给自己送新人，再翻回去差不多，我都不想溜守夜人。